兔8月28日讯，湖人球员勒布朗詹姆斯今天在 Instagram 上晒出了一组妻子 Zoe 的照片，并祝他生日快乐。见新闻配图，祝我的王后生日快乐，对你的爱从没有间断，尽情享受你的每一天，这是你应得的生活、欢笑和爱，感谢你。At Mrs. Savannah 詹姆斯写道，詹姆斯与妻子 Savannah 结婚4年，育有2个儿子一个女儿。大儿子 LeBron James Jr. 生于2004年，二儿子 Bryce Maximus James 生于2007年，女儿 Jury Nova James 生于2014年。Note 49175 Note 编辑格菲。